妖后无果，把昏君拿下！这岂容你这个妖后折辱！死了，终于死！母后，臣儿，这皇位哀家终于为你抢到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一个毒妇，是你拆散了我跟婉婉，害得她委身他人。我早就想杀了你竟然为了一个风尘女子弑母！江明珠，你这个毒妇，你还我一儿！谁在骂我？我不是死了吗？太医，快叫太医！叫我！娘娘，皇上带着神医已经赶来了，太子一定没事的。义儿，太子，这小家伙不是早就被毒死了吗？难不成我重生了？果然，当年太子之死是我和皇帝皇后结下的死仇。自那以后，一向孝顺听话的皇后就恨毒了我。我死后，新皇继位，屠了我姜氏9族。太子不能死，把太子给我！你这个毒妇，你还要怎样？如若我儿今天要是有事，我情愿你不死不休！把太子给我抢过来！是。你要干什么？不要干什么！这么可爱的孩子，怎么下得去手？最后一颗保心丹，只好给你吃了。住手！我跟你拼了！毒妇，我跟你拼了！抓住他！拿一碗黄酒来，快！警报！警报！皇帝仇恨值直线飙升，正在靠近。谁在说话？谁敢谋害皇嗣？皇上，你快救救义儿！快把太子抱过来！太后，太子若是有什么事儿，朕绝对不会善罢甘休。皇帝慎言，想给哀家扣帽子，没有证据可不行啊！太后放心，朕绝对不会冤枉任何一个好。主君，太子怎么样了？皇上放心，
太子没事了，只需安心静养一些时日即可。多谢学神医相救。若我猜的不错，皇后该谢的是太后娘娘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主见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皇上，太子之所以能保住命，是饮用了保心丹的缘故。保心丹？不可能！江明珠当年便与母妃势同水火，野心勃勃。自朕亲政以来，他和江素结党营私，百般跟我作对，简直不死不休。我记得母妃曾经说过，太后难产的时候，就是靠着保心丹活了下来。现在，她只剩下1颗，竟然舍得用来救叶儿，怎么可能？皇上，不信我的判断。众将误会了，朕只是觉得和太后争斗多年，她竟然舍得出手相救朕的儿子。皇上，臣妾亲眼看着太后将保心丹给叶儿服下，此事绝不会有错。是儿臣莽撞了，还请母后恕罪。是呀，刚刚臣妾错怪了母后，还请母后责罚。感谢母后救了叶儿一命，待日后叶儿好了，臣妾必定带她去慈宁宫。还是别了，你们母子日后可离哀家远一点，哀家可背不起这口大锅。儿臣，皇帝，今日之事你可要查清楚了，给哀家一个交代。是。方若，回宫。哼，我上一世真是被朱由蒙了心，贵为太后，不好好享清福，成日家跟皇帝算计争抢些什么呀？唉，以后不争了。恭喜宿主开启反派拯救系统。谁在说话？谁在说话？谁？宿主每一次对皇帝的善意，都是对自己生命的救赎。皇帝目前对您的仇恨值为78，信任度为16，仇恨值清零，则宿主成功通关。但是仇恨值一旦超过100，皇帝将不受控制，要杀了宿主。啊？什么东西？反派拯救系统？宿主，每一次您的友善行为，若令皇上发生改变，将会得到系统的奖励。本次救了太子，皇帝仇恨值减10，奖励高产量杂粮种子，分别是亩产万斤的番薯、土豆和玉米。懂了，这是上天在给哀家指引，让哀家改善和皇帝的关系。唉，想来也是，我虽不愿再与他争，可从前结怨太深，若不补救，的确处境依旧危险。方若，叫他们回来吧。方才想必是因为哀家太过劳累，出现幻听了。都回来吧。娘娘，那快回宫歇着吧。嗯。母后，母后，儿臣有话要说。靖王殿下，太后累了，且回宫再说吧。方若姑姑，本王是看在母后的面子上给你3分薄面，你还真把自己当回事儿了。放肆！方若是哀家身边的老人，谁允许你对她如此无礼的？再有下次，哀家定不轻饶。儿臣不敢。说吧，什么事？母后，您说过不再插手我与婉婉的婚事，
即便是断了这母子情分，儿臣也绝不会舍弃的。在这儿。这天下已经是我们的天下。这是我们的江山。哀家一言九鼎，说不管就不会再管。既然母子情分已断，日后你爱如何便如何，只需记住，以后别怨哀家。儿臣绝不后悔。如此甚好。方若，回宫。是。以后啊，哀家只管享乐，那些乌七八糟的事情就留给皇帝去操心吧。皇上若非要执行新政，那么微臣只有一死，以明心志。还请皇上三思，不可废除祖宗之法，行政不可行，皇上不可。江素，江明珠。倘若我心中的山水，你眼中都看到，我便一步一莲花祈祷。怎知那浮生一片草，岁月催人老。都退下吧。太后，那些红薯和土豆都已经拿到您的丝庄上播种下了，估计今年秋收巡视时就能看到第一浪的成果了。好，第一批收成立刻送往边境，助秦帅稳定军心。是。秦帅亲启，展信如我，北疆苦寒，你与边疆将士驻守10年，换得国内安宁。然而国力有限，即便正常补给也难以为继，令军处境很难。如今我机缘巧合得了一批高产的粮食种子，3个月后就能解军之困。提前告知，万万安心。一切安好，勿念。大帅，这是……好，通知伙房立刻开火做饭，给兄弟们改善伙食。是，我就这就去传令。警报！警报！皇帝仇恨值直线飙升。什么鬼？哀家好端端的，哪里又惹到皇帝了？警报！警报！宿主需尽快降低仇恨值，保障性命。怡清，太后，你速去看看皇帝那边发生何事。阻挠新政，哀家不是已经叮嘱大哥？哼，定是那江素不听劝阻，自作主张，一意孤行。警报！警报！皇帝仇恨值直线飙升，即将突破100大关，宿主性命堪忧。摆驾太和殿。是。
江素，新镇乃名声大起，事关天下百姓和齐国长治久安，你一味的阻拦，究竟是何居心？皇上，我大齐是以孝治国，祖宗之法不可弃呀。臣若任由皇上胡作非为，将来又有何面目去见先帝？你再谈！皇上恕罪，自古忠言逆耳，老臣也是为了不让皇上成为亡国之君啊。江大人慎言，以孝治国，就不允许子孙们改革变通，这是什么道理？我看这魏大人是年纪大了，脑袋也糊涂了，有些道理不明白，倒也能理解。你就是因为老臣年纪大，吃过的盐比你吃过的米还多，所以明白一味的遵循旧的弊病，正所谓此一时彼一时。老匹夫，你绕来绕去就是忘恩负义。你为了一己私利，在这儿倚老卖老，甚至不惜诋毁先帝，你该当何罪？你想要颠覆宗生之法，老匹夫该杀，不杀不足以平民愤，杀了他！杀了！杀了他！太后娘娘驾到！太后娘娘驾到！参见太后。众爱卿平身吧。谢太后。小妹，小妹，哼！上一世我被抛尸乱葬岗的时候，可没见你顾念半分兄妹之情。这一世，你若还执意要作死，哀家可护不得你。太后为何来此？哀家听说今日朝堂上有人打着哀家的名头在反对新政，所以哀家进来瞧瞧。江素，你可知罪？这，哀家在问你话。臣不知何罪。方才哀家听了半日，听到江大人在维护祖宗之法，心中甚是宽慰。太后，若依祖宗之法，后宫不得干政，还请你离开。皇帝，这朝中近半势力都听命于哀家，你若是把哀家赶出去，只怕不好收场。太后，自从先帝死后，你就越发的肆无忌惮，勾结朋党，插手政治，连我你都想处处掣肘，全然不顾国家平弱，外敌环伺。你可知，如此下去，得其威严。哀家当然知道了，所以哀家决定以后都不跟你斗了。什么？想干大事，光有一腔热血可不成，有时候也要懂得圆融变通。江素，你口口声声说维护祖宗之法，坚守臣子本分，那哀家问你，君臣父兄，谁在前谁在后啊？那自然是君臣在前，父兄在后。哼，既如此，方才哀家进门时，你喊哀家什么？
听太后这口风不对呀，难不成她是来帮皇上的？老夫听得清楚，刚才你喊的是小妹。江大人，不知您是维护的哪条祖宗之法？还有，刚才太后问话，你就这么直挺挺的站着，也不知道是哪条祖宗之法。就是，连君臣礼仪都不顾了，还谈什么维护祖宗之法？原来是搞双标啊！是啊，这不是顺我者昌，逆我者亡吗？这是亡国奸佞的做法呀！你经常污蔑我，我乃太后之兄长，我做任何事情都是为了维护。江明珠为何突然偏向皇帝？难不成他发现我的谋划？不可能！再说了，有南宫晨这个蠢货在手里，他也休想跟我撇清关系。终极警告：皇帝仇恨值即将。皇帝仇恨值停止增长。奇怪，江素攀咬我，怎么仇恨值反倒停了？是了，江素这反应，皇帝想必是看出来了，他根本不受哀家掌控啊。江相，你既然如此听哀家的话，那哀家便改变主意了，要你等从今日起全力配合皇帝新政，如何？这小妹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们为了一己私利反对新政，却要扯着哀家的大旗，哀家自然要当众说明，免得日后生出误会和事端。怎么回事？原来太后并不反对新政。是啊，看来江素所言并非是太后的意思。还好今天咱们没乱说话。没错，况且说起来，江回才是太后的正经兄长。今日围攻新政，他却告病称假，这还表明不了太后的意思吗？看群臣反应，江明珠果然已经掌握了朝中近半数的势力。如此看来，他的确是没有煽动反对新政，否则今日朝堂恐怕早就失控了。难道太后是赞成新政的？谁说哀家赞成新政？谁说哀家赞成新政了？哀家无意干政，今日前来不过是想当着诸位爱卿的面把话说清楚。你们要反对，要阻挠，别拿哀家当话。母后，你明明是反对新政的，怎么出尔反尔？我和舅舅们都是反对新政的。你的舅舅们是谁啊？哀家刚才说的还不够清楚吗？在这朝堂之上，只有君臣，没有父子兄弟。下次再如此公私不分，皇帝该如何处置便如何处置，不必瞧着哀家。是，母后，你是不是忘了当初跟我说过什么？景王，日后莫要一口一个母后的。你忘了，我们已经断了母子情分。小妹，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呀？这里可是朝堂之上，这等家事，你何必拿出来说呢？江素，你叫哀家什么？臣失言，太后恕罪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太后竟当众打了景王的脸，景王可是他的亲生儿子。听说是景王执意要娶一个勾栏平民女子，这才惹怒了太后。母后，你不要再无理取闹了。谢婉已经是我的王妃了，难道你真的要为此事跟我生分了？我可是你的亲儿子。儿子，你忘了，你已经跟我断了母子情分。从今而后，
皇帝才是哀家的亲儿子，皇帝才是哀家的亲儿子。太后，难不成真的对南宫臣寒了心？否则何必在朝堂之上公然放话？母后，儿臣已经向你服软了，你何必还要咄咄逼人？要是把我逼急了，这王也会不当。哦，这可是你自己说的。太后，靖王可是你唯一的亲生儿子，他的脾气你是知道的。要是真撂挑子，以后可就恐回来了。哼，真是可笑！我上一世竟然受你们这两个蠢货蒙蔽，连累害死了一心护我的亲大哥。这母子终归是母子，天底之下还儿有亲生母亲不认自己亲儿子的。太后也终归是姓姜啊。姜相这话是何意呀？哀家刚刚才说不许任何人举了哀家的大旗，姜相这是把哀家的话全当耳旁风啊！母后，你怎么能这么说舅舅呢？如果没有姜家的扶持，你如何坐得稳太后之位？景王这话怕是说反吧？若是没有哀家，姜相岂能走到今天？母后，你是不是忘了从前姜相是如何支持你的？没有母家支持，你一个女人岂能成事？成事？成什么事？哀家已是这世间最尊荣的女子，连皇帝都要最尊敬孝顺哀家，哀家还有什么不知足的？母后，你还真是糊涂了！难不成以后你还指望南宫瑾给你养老送终？大胆！大胆！竟敢直呼皇帝名讳！太后息怒！皇上息怒，是臣弟失言。母后息怒，想必景王也不是有心。皇帝不必瞧着哀家的颜面，再有下次，只管处置。是，谨遵母后教诲。瞧见没有？这才是母慈子孝。你以为他是真心待你？他不过是忌惮你朝中的势力，忌惮你背后的姜家。此等蠢材，却偏偏有个太后这样厉害的母亲，为他筹谋打算。你这蠢材，你这情种，你何德何能托生在哀家的肚子里？母后，儿臣就算再不成器，也是你肚子里生出来的。别人再好，也不是从你肚子里出来的。你100年之后不会记得。父后，景王莫不是糊涂了？太后正值盛怒，你怎敢说出如此狂悖之言？皇兄何必恼羞成怒？不过是被我揭穿了你的心思罢了。家怎么能生出你这样的孽障呀？皇帝，你也听见了，哀家与景王母子情分已尽，日后再有人出言不逊，你自个瞧着办吧，不必给哀家面子。玉清，回宫。是，恭送母后。恭送太后。魏相，陈大人，今日朝堂之上，太后所言，你二人怎么看？看来陛下是有所触动。实在是太后近来的举动有些反常。前几日，先是不惜用保心丹救了太子的命，如今又当着群臣的面撇清了和江苏的关系，打了景王的脸。看来景王娶亲之事确实是寒了他的心。可靖王是他唯一的亲儿子，难不成当真是大义灭亲？
陛下，太子中毒一案，现如今所有的证据全部都指向慈宁宫。他果然是在做戏。陛下，太后是何等的英明厉害，若真是她所做，怎么会留下如此多的痕迹？也对，那如此看来，太子中毒之事确实和太后无关。那太后对新政到底是什么态度？唉，老臣也猜不透，毕竟新政推行了，那会动太后的利益啊。太子中毒一案，皇上不是答应要给太后一个交代吗？不如借此机会去找太后一探究竟。摆驾慈宁宫。江相，你这也太不地道了！为了拉上我等，竟然假传谕旨。你这是什么话呀？难不成诸位还当真以为太后会为了皇上就不顾自己的亲儿子了吗？就是啊，你们扪心自问一下，自己辛苦了一生，却便宜了别人，自己甘不甘心啊？所以说啊，诸位，等过几日母后气消了，一切照旧。哼，说不定到时候我的气还没消呢。有什么可气的？要是认真生气，哀家还活不活了？母后心宽是大齐之福。若是在以前听了你这话，哀家少不得要怀疑你话里有话了。好，不知从前和今日有何区别？哀家懒得跟你拐弯抹角，从今而后，哀家是什么都不想争了。你爱信不信？说吧，今日来找哀家是为何事？是太子中毒一案有了眉目，只是查到哀家头上来了。儿臣不敢隐瞒，目前查到的所有线索，全都指向慈宁宫。义清，立刻带人协助缉拿归案，交给皇上处置。是。母后如此坦荡，儿臣惭愧，多谢母后。先不用谢，哀家还有一个条件。母后请讲。追查过程当中，哀家的人必须全程跟进，你查到什么，不许瞒着哀家。好，朕答应。如此甚好。至于新政，母后，儿臣推行新政是为了天下百姓，为了齐国将来的强盛，不受外敌欺辱。这新政，朕实在是不能推。哀家没说要劝阻你，只是你有没有想过，今日在朝堂之上，为何有如此多人反对？朕知道，推行新政触及了太多人的利益。皇帝知道就好。那哀家便送你4个字：徐徐图之。先从小事着手。可如今内忧外患，报！启禀皇上，太后娘娘，梁国使臣来访。怎么又来了？的确是内忧外患。这梁国仗着兵强马壮，每年都来咱们齐国打秋风，去年一张口就几乎要了咱们半个国库。没过多久，这怎么又来了？人心不足蛇吞象。如今梁郑两国正在交战，我看这梁国就是把咱们当成他的军粮库了。这梁国就是欺负咱们国小利弱。去吧。看来
哀家前世为了一己私利，内斗损耗国力，实在是愚蠢至极。恭喜宿主，皇帝仇恨值减10，信任值加10，奖励大礼包1个。上一次那高产杂粮已是十分难得，这次又是什么呢？5连发的公母，易清，你快过来！太后，瞧瞧这公母5连发，如何？太后，即便是匈奴的神弩，也只能2连发呀。这公弩杀伤力惊人，若用于战场，军力可提升10倍以上。有此利器，我们何惧梁国？好，立刻叫人仿制，送到秦帅手中。是。上一世秦萧战死于梁国入侵之时，这一次这件利器必可助他横扫外敌。秦萧，上一世你被梁王用卑鄙手段害死，这一世哀家替你收点利息，教训教训那个目中无人的梁国使臣。哎，怎么还没见你们的皇帝？我代表我梁国国君而来，如此怠慢，让我久等。待我回国面见国君之后，那定当得如实禀报啊！我听说你们齐国聘姬司臣，这朝堂之上，太后一手遮天。这要是你们的皇帝做不了主，不如叫太后那个女人出来，那我倒是愿意和她好好谈谈。陛下驾到！参见陛下。众卿平身吧。梁国国君特使见过齐国陛下。大使客气了，倒是朕让你久等。哼，陛下见笑了。只是我身为上国特使，那出使各国都是备受礼遇。那燕国国王还曾亲自出宫迎接于我，所以今日之事，只不过有些不习惯罢了。使君这是何意啊？按照礼数，使君出访要见我国君，理当先递交国书，待我国君准允后，方可觐见。今日使君突然到访，我们还没有怪罪使君失礼，使君倒抢先发难，这是什么道理？我梁国国力本就远远大于你齐，这就是道理。你们区区一个附属国，敢在本君面前拿翘，莫非是想让我们梁国出兵落到郑国一样的下场？你启禀太后，2日内便可交付第一批弓弩。好，去长堂中传哀家口谕。梁国此番派人前来，看来不是友好出访，是来故意挑衅。我齐国虽然弱于梁国，但却自有风骨，岂容你们如此羞辱？没错，若是你们有意挑衅，大可下了战书来，老子第一个请战出征，就是战死，不受你这小小来使的鸟气。哎呀，你们竟敢口出狂言，就怕你们的皇帝招来祸端。哎，使君息怒，
他不过就是一个粗蛮武夫，何必跟他计较呢？皇上，我们齐国和梁国实力相差悬殊，如若真要开战的话，恐怕我们根本就没有还击的余力呀。还是不要激化矛盾，先问明使君来意再说。哎，看来这朝堂之上还是有识时务的明白人吗？好说，好说。齐国皇帝，我也不与你拐弯抹角。我天朝皇帝陛下此时正在讨伐郑国，粮食紧缺，所以临时提高了今年的岁贡，特命我来索取。什么？去年的还没还呢？就是。你们梁国未免欺人太甚。太后口谕！太后口谕！参见陛下。太后口谕：梁国天使远来不易，太后于3日后设宴款待，还请天使莫要推辞。太后这是何意？陛下，既是太后有意宴请，何不暂且退朝，3日后再议此事？没错，此时僵持毫无意义，不如缓几天，或许能想出应对之法。使君，既然太后有意款待，我乃太后兄长，倒不如由我来出面款待特使，尝尝我国的美酒佳酿，歌舞美女，怎么样？好啊，还得是太后懂事啊。陛下，既然太后如此客气，那本使就却之不恭，再逗留几日。这几日还请陛下速速备齐粮草财物，好让我回去交差。本使就先行告退啦。母后，你这是何意？难不成是与那梁国使臣有关？不错，哀家要让你看见那梁国皇帝会睡不着觉的好东西。母后，你可知我国与梁国的实力差距？哀家自然知道，所以哀家才需要你配合演一出好戏。见过太后，见过皇上。拿上来。5连发，看这。好，身为匈奴的神弩，也只能2连发。如今大齐有这样的利益，还何惧外敌之辱？只是这东西拆解仿制，怎么着也得数日。如今离宫宴只剩下3日。皇帝放心，哀家已经安排好了，2日内就会有一批弓弩送到宫中。这2日，皇帝需要做的就是训练出一批能熟练使用这批弓弩的高手。原来母后早有安排。既然这梁国使臣不长眼，偏偏在这个时候中选，那朕就拿他来试试刀法。太后驾到！见过母后。参见太后。皇帝免礼，众爱卿平身吧。谢太后。这是谁家的庶子？
见了哀家，因何不跪呀？这齐国太后竟然如此蛮横无理。罢了，我国前线吃紧，还是把军饷弄到手要紧，没必要为了一个女人坏了陛下的大计。梁国国君特使见过齐国太后。坐吧。皇帝，怪不得咱们大齐先贤称呼北边的人为蛮子，这礼数的确不太妥当啊。不是说齐国太后野心勃勃，与皇帝素来不和吗？可是怎么瞧着这两人关系好得很啊？母后，哀家不喝你的酒。母后，你要是对朕有什么不满，待会回宫再说，何必当着他国特使的面？哎，陛下此言差矣。这怎么说我们也是邻国，何必如此见外呢？所谓物不平则平。太后如此，想必也不是无的放矢。还是特使明事理，要不然特使帮哀家评评理如何？哎，好，太后请讲。特使，你说，哀家贵为太后，想要定制2顶凤冠，是否合情合理啊？那简直太合理了。那特使再说说，身为皇帝，金口玉言，答应过的事是否必须办到？哎，身为皇帝，怎么能言而无信呢？说得好。所以皇帝，你去年答应要拨款给哀家做2顶凤冠，不知何时兑现呀？母后，朕当时说的是，只要梁国愿意把借走的钱粮还回来，朕立马给你定做凤冠。可是人家都已经还钱来了，你还借故推脱，那是何道理啊？不，您误会了，这特使不必多说，我知道你们梁国国君金口玉言，绝不会言而无信不还钱的。什么？特使，你是说梁国没钱还给我们，是因为你们国君在跟郑国开战？正是啊。你们梁国国君糊涂啊，这没钱打什么仗？兵马未动，粮草先行的道理他都不知道。那这么说，你不是来还钱的，那你是来干什么的？皇帝啊，方才是哀家冤枉你了。原来言而无信的人不是你，是梁国国君啊！你，特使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你们国君要打仗，哀家管不着，可你们怎么能抢了哀家的凤冠当军饷呢？这是传到其他国君耳中，这成何体统啊！太后，你怎么能如此胡言乱语、胡搅蛮缠？你简直是不可理喻！你敢骂哀家？世君，少说2句，我们太后脾气大着呢。哼，我乃天朝特使，你们怕他，我可不怕。好，多说2句，多说2句。嘿。如何？嘿，如何？哎呀，你这个妖妇，你居然敢打我！在我们大齐的国土上，还没有人敢如此对哀家无礼。你个妖妇，你！上后，拿命来！母后，有刺客护驾！妖后，拿命来！小部队上！
敢犯我大齐者，格杀无论。放！五连弩，齐国居然有五连弩！见过母后。皇帝免礼。那梁国使臣走了？早了。昨日五连弩一出，他便知道朕什么都不会给他，所以一早便递上辞呈走了。这回皇帝可以放心了。那梁国国君虽然霸道，但此时却自顾不暇，绝不敢轻易对大齐兴兵。只不过这强弩还是要加紧改制，送往边境。儿臣已经让人日夜赶工。恭喜宿主，皇帝仇恨值减10，信任值加10，奖励大礼包1个。如此看来，这系统倒也不错呀，一边消解了皇帝仇恨，一边还能得些好东西。太后，不好了！就不能让哀家多高兴一会儿吗？见过皇上，见过太后。又怎么了？说。是，其实宫里到处都在传，说太后给后宫所有嫔妃下了一点红，害得陛下子嗣稀少。是谁在后宫造谣？是丽嫔，从江家二小姐那儿听来的。江瑶这个蠢，幸好皇帝刚刚对我信任值增加了。警报！警报！皇帝仇恨值直线飙升。狗奴才，连太后都敢污蔑，拖出去杖毙！皇上饶命！太后饶命！皇上饶命！太后饶命！皇上饶命啊！好你个皇帝，明明已经信了这狗东西的话，却还在做戏给哀家看。警告宿主，子嗣事关皇帝血脉，若无法尽快解决，将激发皇帝最强杀意，不但将你前期的努力全部归零，还会令皇帝仇恨值飙升过百。住手！母后，像这种乱嚼舌根的奴才，直接打死就是，犯不着为他生气。皇帝，你当真相信哀家的清白？江明珠，近几年宫中所有嫔妃都无所出，如此大手笔，如此心狠手辣，除了你还能有谁？你可知，朕刚想试着对你卸下心防。太后说笑了。太后刚刚助儿臣吓走了梁国使臣，又对新政提出了很多中肯的建议。如此胸有丘壑，又岂会和后宫妇人一般见识？哼，说的跟真的似的。要是没有系统，哀家都要被你给诓骗了。义清，你速带人去传哀家懿旨，让所有嫔妃立刻到慈宁宫来。切记，来之前不许乱吃东西，否则太医查出什么来，可别栽到哀家头上。是。太后，陛下，那奴婢先为娘娘们去准备些吃食茶水。去吧。江明珠不会这么蠢，在自己的宫中当着朕的面下毒。皇帝，嫔妃们有没有中毒？这让太医一查便知。只是这宫中太医难免被人收买，不如请薛神医入宫诊脉，也好叫众人心服口服，令皇帝安心。太后行事磊落，儿臣佩服，便请薛神医来，还母后一个清白。这一子丹能化解1点红之毒。
参见太后，参见皇上。都到齐了吗？禀太后，还有李贵妃。都坐下吧。谢太后。皇上，哀家懒费唇舌，不如等太医诊断过后再来审问，如何？母后说的是。你们也不必拘谨，随意用些茶点吧。谢太后。哎，一路跑过来，渴死我了！不能喝，不能喝。丽嫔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在哀家面前喧哗！太公没有回头箭，今天横竖是得罪了太后，若不能一举将他扳倒，不但是我，只怕连父亲也要受牵连。臣妾不敢，但是为了皇上的子嗣，臣妾也不敢隐瞒太后给后宫嫔妃下毒之事。什么下毒？下毒一事是真的？难怪这么多年后宫又说出来了。太后给后宫下毒？哼，一定是谣言。皇上，太后若真是毒害后宫子嗣，当日又何必用保心丹救下太子？臣妾相信太后娘娘。丽妃，你以为太后跟你一样笨啊？一边在自己宫里下毒，一边又请太医诊脉啊？丽嫔，你先起来吧。太后到底有没有下毒？待诊过脉之后，朕自有分数。皇上，太后下的是名为一点红的隐秘毒药，一般太医根本诊断不出来。所以，方才太后建议朕请薛神医入宫诊脉。什么？太后建议薛神医入宫？是啊，正如丽嫔所言，那一点红之毒极其隐秘，万一宫里太医诊断错了，岂不是误了哀家的名声？还是薛神医更令哀家安心。他怎么半点不见惊慌？难道江瑶说谎，故意让我听见？薛神医到！薛神医，先给我整。丽嫔，你还有没有规矩？太后，你莫不是心虚了？丽嫔，你先是造谣，现在又如此顶撞哀家，可曾想过后果是什么？太后，你可别吓唬嫔妾，这事是从别人口中说出来的，尚且有栽赃的嫌疑，可偏偏是从江瑶口中说出来的。她可是江家人，还是您最疼爱的侄女。江瑶怎么会知道一点红？自然是江素在背后搞鬼，想挟持哀家。原来是哀家的好侄女，你既然从她口中得知，皇帝，那不如把江瑶请过来，当面对质清楚如何？是。当面对质就当面对质，我又没有撒谎，我怕什么？再说了，整个前朝后宫，谁不知道太后心狠手辣，只手遮天？就连两国的使臣都嘲笑我国聘姬司臣。住口！皇上恕罪，嫔妾失言。各宫嫔妃中毒尚未有定论，谁容你在这里大放厥词？皇上恕罪，嫔妾知错了。还是先请太医先诊脉吧。起来吧。谢皇上。等等，等等，你位分低于我，要诊也是我先诊，凭什么你先诊啊？贵妃姐姐，停，别叫我姐姐，我跟你可没那么熟。
贵妃娘娘，诊脉而已，先诊后诊，不过片刻功夫，何必计较？你这是说的什么话呀？那譬如本宫与你一同掉进了水里，难不成先救你，让本宫多喝2口水啊？你，皇上，贵妃，此等场合不许胡闹。我哪里胡闹了？皇上，我说的贵妃虽然莽撞，但话糙理不糙。本宫还坐在这儿，哪有给其他嫔妃先诊脉的道理？正是，这要诊也是皇后娘娘先诊，皇后诊完了就该到我了。你当什么东西啊？也敢在这争？嫔妾不敢。奇怪，怎么会这样？奇怪，怎么会这样？怎么样？是啊，薛神医，本宫脉象有何问题？是啊，薛神医，皇后娘娘的脉象有何问题？薛神医这是何意啊？这系统神奇无比，从未出错。皇后既喝了茶水，体内肯定没毒。难不成这家伙是个沽名钓誉之辈？薛神医，有什么问题，但说无妨。太后恕罪，请皇上、皇后娘娘宽心。皇后娘娘不仅凤体无恙，而且十分康健，正是孕育子嗣的绝佳时段。当真？那为何这几年我肚子都没有动静？薛神医，快来，帮本宫看看脉象如何。恭喜贵妃，贵妃身体康健，同样十分适合孕育子嗣。好吃。好了，居然没有下毒哎！轮到我了，薛太医，给我看看。薛太医也给我瞧瞧吧。皇上，几位娘娘的身体都很正常，并没有中毒迹象。下一位轮到谁了？薛神医诊脉绝不会有错，若是没有下毒，那岂不是真有问题？丽嫔啊，现在轮到你了，你怎么反倒不说话了？请娘娘伸出手来。请娘娘伸出手。丽嫔，你这脸色看起来不太好啊。莫不是这整个后宫里就只有你一个人中毒？该死的江瑶，骗得我好苦！竟然皇后和贵妃还有这些高位嫔妃都没有问题，我就更不值得太后动手了。这素闻太后心狠手辣，我该怎么办？丽嫔娘娘，哎呀，丽嫔啊，刚才是你要争第一，现在轮到你了，你反而又磨磨唧唧的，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快些，这姐妹们都等着呢。是啊，丽嫔姐姐，太后和皇上都还看着呢。好的。启禀太后，皇上，江家二小姐带到。臣女江瑶见过太后，见过皇上。贱人，为什么要害我？你为什么要害我？下毒的是太后，不是我。哦，听见了吗？都
是他说的，跟我没有关系。我只是光心环思，一时情急才……一时情急，所以就在后宫传谣给哀家泼脏水。太后恕罪，太后饶命，臣妾知错了，太后饶命。丽嫔娘娘，你在说什么？皇上和太医在此，重梅中毒，燕脉变质，你怕什么？江瑶，你可知道污蔑太后是何罪？竟然造谣！不可能，父亲不会骗我的，他们一定中了毒。是你，一定是你收买了薛神医，让他撒谎替你遮掩。放肆！薛神医岂是你能攀咬？来人，在，把他给我拿下！是。宣江素，是。朕倒要看看她是怎么教养的女儿。朕倒要看看太后与江素离心是真是假。江素，本想让你自生自灭的，可你既然要纠缠不清，就休怪哀家心狠手辣。江瑶，就因为前几日哀家没有答应选秀时给你想要的品级，你就如此丧心病狂的在后宫造谣，你真当哀家是泥捏的菩萨？皇上，太后她真的下了毒啊！否则这满宫嫔妃，如今你为何只有太子一个子嗣？薛神医，你既医术了得，这又作何解释？孽人，给我住口！孽人，给我住口！混账东西，谁让你在这胡说八道？父亲，你打我，不是你让我争妃位的吗？你给我住口！暗地里传谣，谁让你当面诋毁太后？明明是您说，太后全都是倚仗您才坐稳如今太后的位置，她凭什么不帮我？不是这样的，都是他在胡说八道。太后，您千万别信呐！江素，原来你在家中就是这样编排哀家的。臣教育无方，太后恕罪，皇上恕罪。臣立刻就把这个胡说八道的逆女带回家打死。母后，您是何想法？太后，小妹，这都是她的胡说八道。这件事与微臣真的无关呐。江素，什么小妹兄长的，日后莫要再提了。毕竟哀家跟你也不是亲兄妹，怪不得你当面一套背后一套。今日若不是这时辰孩子嚷嚷出来，哀家还当你……皇帝，今儿这出闹剧，你还有何疑虑？儿臣惭愧，为了几个臣妇之言，惊扰了母后。母后放心，今日的事情，儿臣定会给母后一个交代。皇上饶命！皇上饶命！臣妾知错了，臣妾知错了。哀家可不是什么心慈手软之人，今儿若是饶了你，明儿就什么屎盆子都往哀家头上扣。太后，你饶了臣妾吧，太后！你这后宫是真该整肃整肃。母后教训的是。来人，给我把他打入冷宫，听候发落。是。皇上饶命！皇上饶命啊！臣儿，如今太后已经彻底失了心智，竟然处处帮着皇帝。经此一事，我和太后也算离了心。皇帝只怕是抓住机会要对咱们下手了。
咱们必须要提前举事。你马上联系咱们手中那支禁军。好，我即刻就去。太后，皇上赐了丽嫔毒酒，至于江瑶，也被江素打死了。都说虎毒不食子，他果然是成大使者呀，难怪哀家也会收他蒙聘。那景王殿下日日跟在他身边，只怕不妥。好言难劝该死的鬼，妥不妥都是各自的命罢了。下去吧。一切都是命。前世我们连婚期都定了，却因为皇帝的一纸赐婚生生分离。谁知道如今重来一世，却还是错过了。但无论如何，这一世我不会死，你也要好好活着。事情查得怎么样了？江素的确曾经给过太后一点红，但是不知为何娘娘们并未中毒，想必应该是太后私下里把药给换了。必是如此。看来之前那些错事也并非都是太后的本意，大有可能是受了江素那厮的鼓动。看来这个江素是留不得了。皇帝仇恨值降回原本位置，并在原本基础上减5，信任值加5，宿主成功反转，解决危机，获得能增强体魄、消除眼疾的洗髓丹10颗。都下去吧。洗髓丹能去眼疾，太好了！秦萧常年征战，一身是伤，正好用得上。太后，方才禁卫来报，太子一案，皇上的禁卫亲自审讯，挖出一个幕后之人，是平太妃宫女。哀家一想到他那哭哭啼啼、弱不禁风的样子就头疼。咦，上一世哀家和皇帝都死了，南宫臣继位后和江素反目，斗得2败俱伤，最后的赢家竟然是这老实巴交的平太妃母子。太后叮嘱朕，新政推行要徐徐图之，说的倒是轻巧，可是你们看看那些贪得无厌的蛀虫，让朕如何忍得下？稷妃散现，清丈出，应天万。这是山东青田御史上的折子。可是昨日老臣听说，这位御史3天前就溺毙于曹河里。他们竟有此等阴私手段！皇上，看来太后早就料到这些阻力了，所以才劝你徐徐图之呀。是啊，老臣知道推行新政很难，可是却从未曾想，这些人竟为一己私利，如此丧心病狂、胆大妄为。下个月的秋收巡视，太后既然说了不去，那朕就亲自去实地考察。朕倒要看看，他们在朕的眼皮子底下还能玩出什么花样来。你们2人准备随驾。是。瞧把您累的，不是说今年秋收巡视不出宫吗？
你当哀家愿意来啊？警报！警报！系统提示：皇帝在秋收巡视途中将遭遇刺杀，宿主需随行提供帮助。前世的这一次秋收巡视，皇帝的确遭到了暗杀。当时查来查去，明明所有的线索中断，却人人都怀疑是哀家。哼，谁知道偏这一次还真不是哀家来。娘娘，没事吧？此次出行匆忙，奴婢忘带您灌喝的茶了。此处离醉仙楼不远，不如奴婢去买些来。醉仙楼？对了，那一年有一条线索指向是醉仙楼，只不过都被忽略了。这一次，哀家倒要去看看有什么古怪的。皇上，今年北方大旱，粮食产量大幅减少，比去年少了将近1半呢。竟然少了这么多！哀家上次给你的杂粮种子如何了？主子，属下已经问过庄子上的农户，亩产的确有1万斤。当真？太好了！你去告诉庄头，哀家和皇上途经庄子时过去瞧瞧。是。狗皇帝拿命来！妈！快叫御医！妈，你撑住！太后的替臣打了一箭。太后的伤到底怎么样了？快说！是耽误了太后的病情，朕要你的脑袋！皇上息怒，太后，微臣可否看一下太后的伤口？什么时候了，还顾虑这些？给太后治伤要紧，快！是。皇上放心。哎呦，哀家痛死了，哀家痛死了。母后，你怎么样了？你一定要撑住，朕不会让你有事的。皇上，哀家伤口实在疼痛难忍，你不必隐瞒，说吧，哀家是不是快死了？太后的伤到底怎么样了？太后的伤，来人，你给我拉出去！皇上息怒了，太后的伤只是破了一点皮呀。什么？太后似乎穿了什么护甲一类的宝物，所以受的冲击虽大，还吐了血，实则却只是破了一点皮。是啊，哀家的确是穿了件金丝软甲，差点忘了。大夫，你这么一说，哀家这伤口好像真没那么痛了。
那既然太后没事的话，儿臣就放心了。那母后先好好休息，儿臣现在就去审问刺客。哎，恭喜宿主，皇帝仇恨值减20，信任值增加20，奖励金丝软甲2件。哦，2件，看来哀家挡了这一刀，可把皇帝感动坏了。只是当时到底是谁推了哀家一把呀？皇上，你既然要决定继续巡视，保险起见，还是穿上这个吧。这是太后那日所穿的金丝软甲。这次若不是这件宝物，太后已经没命了。如此珍贵的东西，她竟然要给我。太后，皇上，你胸怀大志，心系黎民，是个好皇帝。咱们大喜百姓的安稳全都在你身上，你绝不能出事。快穿上吧。要不还是……皇上，哀家可不喜欢拉拉扯扯的，不成体统。是，儿臣多谢母后。恭喜宿主，皇帝仇恨值减10，信任值加10，本次奖励红衣火炮。红衣火炮，真是天佑我大齐！你且收着，明日速找工匠仿制。是。现在跟哀家喝酒去。南宫公子，咱们这是要去哪呀？是啊，依老夫看市集的这地方是热闹，不妨我们过去看看。哎，就去这里，这里头南来北往，各色人等都有，瞧着多热闹呀！我让你拉着你看你看我拉得住吗？我南宫公子出门从来不带钱的，你带多少钱？我哪有钱？我要是有钱的话，还用天天去你那儿蹭吃蹭喝？你这个老抠货！哎，财主来了！什么财主？南宫公子，等等我！南宫公子，这位置不好。这本世子还真没看出来哪里不好。公子，您看这人来人往的，只要一进门就会看见咱们，这不符合您的身份。对，公子，换地方，换个地方啊！哎，这个位置好，视野开阔。南宫公子，
这个位置也不好。这怎么不好？公子，尽量不说话，尽量不说话。那楼上，您复姓南宫，南面主吉，要是做到南侧，一定得遇贵人，逢凶化吉呀。母亲，还真是南面主吉得遇贵人，这不是巧吗？南宫夫人，还真是巧了。是，好巧。哼，还真是巧啊！3个穷鬼上醉仙楼吃饭，这么巧就遇到了哀家。罢了，那系统给哀家赚了大钱，就请你们君臣3人吃顿好的吧。相请不如相遇，来都来了，就别拘着了，都坐吧，坐吧。小二，点菜。夫人需要点点什么？把你们这的好酒好菜都给挨个上。本夫人今天请客，都不用给我省钱。得嘞！我管他是谁，识相的让他们滚出来！我下客官就不合规矩上。什么规矩？老子有规矩！再啰嗦，拆了你家酒楼！这是谁家的二世祖？这回可真是在财岁头上动土了。识相的，赶紧给老子滚！别逼老子动手！我要死了！这是哪儿来的美人？我全府的妻妾加在一起，都不及她一个手指头。这是谁家的娃娃，竟敢到醉仙楼来闹事？这醉仙楼可是当年先帝的产业，后来也不知道落入了谁手中，总归不会是寻常之辈。我乃恭靖王世子。要是把恭靖王世子打了，这酒楼老板肯定是要出面的。哼，小崽子来的倒正好呀。原来是他。恭靖王妃素来难产，皇上见了都让3分，怕是……你忘了，梁国使臣脸上挨那一巴掌。你说的也对，有这个煞星在，放心吃就吃肉。小二，看见那个钱袋子了吗？看见了。咱们这边点菜，不给他们添了。走，皇上，这边点菜，这边。你们两个老家伙！南宫公子，那恭靖王妃去年在宫宴上发疯的事，你给忘了？那恭靖王妃如此跋扈，还不是仗着当年恭靖王爷是救先帝而死？是啊，我们收拾了小的，必然引来老的。对，这件事情果然还是交给南宫夫人最为妥当。这就对了。来，把你们店里面最贵的酒菜全部给我收上。客官稍坐。什么大老爷，真是丢人！你敢挡？给南宫夫人，是谁都能招惹的吗？来这干什么？赶快去打2瓶好酒去！是。站住！回去告诉你们掌柜的，这冤有头债有主。损坏的东西都记在恭靖王府账上。还有啊，我们今日的酒菜也是这兔崽子买单，就当精神损失费了。客官，出门在外，和气生财。今日的开销就算小店的了，就当和您做个朋友。
不愧是京城第一酒楼，掌柜的这么会揽事儿。不行，我就要恭敬王府出钱。不行，你没看到这位祖宗今天是来找茬的。是啊，母后虽然霸道了些，却也不会如此无理取闹。她这是为何？姑奶奶，恭敬王府岂能是我等生意人可以得罪的呀？你不敢找他们要钱，姑奶奶帮你要。哎，就你，滚回去拿钱来赎你家世子，少一文钱，我就剁他一根手指头。他什么时候学的这些？哎呦，还不是跟秦霄那个五福。拿酒来。主子，今日恭敬王府请客，不喝白不喝。主子今日行为有异，必有用意。是。掌柜的，拿酒来。我说你们这帮男的，竟在这纵着妇人胡闹！我听说恭敬王妃连皇上都要让她3分，哎，你们完了！让你拿酒就拿酒去，再啰嗦，信不信我砸了这破酒楼？是何人，胆敢在本王的醉仙楼里闹事？周王，平太妃啊，平太妃，看来你们母子还真是藏得深啊。儿臣参见母后，参见皇上。太后，周王出宫建府短短2年，就在这样的地段置办了这么大产业，可当真是有能耐呀！母后谬赞了，这酒楼其实是我近几年才买下来的，好歹也是出宫建府了，得有些自己的事业。是吗？素日看你老实巴交的，这还一直在担心你，没想到竟然这般有能耐，不错。这能耐呀，可当真是能通天了。连先皇的产业都能买下来。儿臣知罪。这酒楼其实是先皇留给母妃的，好让母妃傍身用。这就是了，大大方方说出来多好，又没多大点事，遮遮掩掩的，反倒是让人觉得你们母子俩不干好事。母后教育的是，你以后还是莫要一口一个母后的，你有你的母妃，哀家也不稀罕多你一个儿子。先帝对平太妃那个贱人还真是用情至深，为之近深远啊，把世人都给骗了。周王母子的确不简单，醉仙楼这样的产业，若非先帝恩宠，是断不会给的。再说了，即使先帝给的，这是何等的荣耀恩宠，这周王又何必如此遮掩？我倒是谁这么大胆？原来是太后啊！大胆，见了太后和皇上，竟敢不跪！
靖王遗孀，见过太后，见过皇上。恭靖王为救先帝而死，对朕有恩，王妃不必多礼，起来吧。谢皇上，谢太后。王妃不必谢，哀家可没叫你起来。太后，你这是何意呀？谁让你生了个好儿子，连哀家都敢招惹呀？妖族，江明珠！你敢打我！自先帝去世后，还没有人敢如此指着哀家，直呼哀家的名字，怪不得你能生出这样的小畜生。你要是不信邪，就只管试，皇帝会让着你，哀家可不会。皇上，你就这样看着臣妇挨打受辱吗？你可别忘了，臣妇的夫君可是为了救先帝而死，就算是先帝在世，也是对臣妇礼遇有加。恭靖王的确为救先帝而死，可你也没必要天天挂在嘴边上吧，恨不得凌驾于皇权之上。既然如此，那些为国捐躯的将士们又当如何？功高者岂不是要践踏国家律法了？皇上，都是臣妇的错，都怪臣妇命苦，死了丈夫，连女儿也没能守得住。前几日还听说皇后又有了喜，她倒是个有福气的。可怜我的玉儿啊！亡命的玉儿啊！王妃节哀，当年这事是天意弄人，先皇赐回，皇上也做不了主啊。节哀？你说的哪儿轻松啊？死了丈夫和女儿的又不是你。既如此，让皇后为你女儿偿命如何？这怎么敢做不敢认啊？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这个蠢妇想毒害皇后和太子，哀家只当你是心怀怨愤，如今想来却是被平太妃母子当枪使了，那就怪不得哀家先废了你这杆枪。去年宫宴上，你借酒发疯，当众冲撞皇后，还几乎掐死太子。事后你哭天抢地的说你的丈夫因救先帝而死，你的女儿因皇帝而死，连皇帝都被你的言辞逼问住，没问你得罪。可惜呀，你今天得罪的人是哀家。太后息怒，恭靖王妃是因为失去了丈夫，又失去了女儿，终日郁郁不得欢，所以才性情如此古怪，还请皇上和母后恕罪。说起你那个女儿，就因为没嫁给皇上就负气出走，你们恭靖王府的家规教要去哪儿？你还好意思四处嚷嚷，怪到皇后头上，连哀家都替你臊了。你胡说！要不是罪人，嫁给皇上的是我的女儿。给皇上和皇后赐婚的人是先帝人，要怪也应该怪到先帝头上。
跟皇上有什么关系？跟皇后就更没关系了。啊，难不成为了你女儿，要让这两个人抗旨不成？太后息怒，这郡主也确实是因为皇兄另娶，所以伤心过度，被人奸污，最后自尽而亡。如此惨的下场，别说王妃了，就连我的母妃，那也是于心不忍啊！我的女儿，你个毒妇，你有哪一点能比得上平太妃？我杀了你！主人，母后，太后，主人，主人，没事吧？恭帝王妃，你竟敢行刺太后，你大胆！那又如何？谁让他替我的女儿？再说了，他不是没受伤吗？皇上还想杀了本王妃？你可别忘了，我家王爷是为了救先帝而死。你要是杀了本妃，你就是忘恩负义啊！你说，若是哀家划花了你的脸，皇帝能把哀家怎么样？你敢！真是可笑，你一个臣妇都敢拿刀扎哀家，哀家反倒不敢伤你呢。你怕是没有听说过哀家心狠手辣的名头吧？我家王爷，你家王爷为救先帝而死，你不提先帝便罢了，一提先帝，哀家就来气。而口口声声说宠爱的人是哀家，可却将醉仙楼这样的产业交给平太妃那个贱人，他真是活生生的伤了哀家的心呀！你以为就你会伤心，就你会发疯吗？江明珠，原来你也会伤心啊！像你这样恶毒跋扈的女人，先帝才不会喜欢呢！你不过是他手中的一枚棋子罢了。王妃慎言呐！恭敬王妃，你说，哀家若是杀了你，皇帝会不会为了你弑母啊？这太后不可啊！恭敬王妃说到底也是恭敬王的遗孀，俊卿失去了女儿，所以您这么做，你给我闭嘴！义清，谁再敢靠近，就给他扔到楼下去。是。杨明珠，你干什么？恭敬王妃，你罪大恶极。去年宫宴上，你差点害死太子，今天又敢行刺哀家。你不是说连皇帝都不敢处置你吗？好啊，那哀家就迫不得已亲手杀了你这个祸害。母后，义清，恭敬王妃敢行刺哀家，带人即刻给哀家抄了恭敬王府。是。皇帝，这恭敬王妃若是今日不除，日后就会是太子的隐患。为君者虽要爱民如子，也该当机立断，该斩草除根时，不可心软。
今日之事，皇帝只管怪到哀家头上。反正哀家名声在外，做出这等事来，谁能奈何？皇帝不必多言，哀家做事岂容他人指挥？全是他和太后的折腾。平时要他们出主意的时候，可不见他们这么积极。这恭敬王妃是他们老子娘吗？一个个的都要为她讨回公道。当初在宫宴上，她这样羞辱我，还差点掐死太子。那时候群臣都在，怎么不见她为太子讨回公道？母后说的不错，这恭敬王妃连朕都不放在眼里，他日太子继位，更是不把他放在眼里。母后此举当机立断，确实是为叶儿除掉一个心腹大患。皇上，母后先前就用保心丹救下太子，在秋巡时又为您挡刀，此番更是深谋远虑，为叶儿除下了祸患。您可不能……可现在群臣激反，竟是比当时反对新政时声势更上。舅舅，那个恭敬王妃实在是讨人嫌弃，谋杀她不正好吗？您为何还让人暗中参奏母后？这岂不是帮了周王的忙？你懂什么呀？还不都是为了你？咱们既然要举事，当然要拿住太后和皇帝的错处，这叫师出有名。哦，我懂了。你懂个屁，蠢货！詹位置比较高。报，大帅，什么事？今日早朝，太后被满朝文武群起而攻之，弹劾了。什么？一群宵小之辈！他娘的，谁要敢动太后，老子灭了他全家！是啊，多亏太后费心弄来粮食，军中妇女才不会饿肚子。这些人还有没有良心？还有昨天，咱们击退了梁国的袭扰，这也全亏了那5连弩，这全都是太后从自己的私库中拿钱打造的。太后费尽心力稳固边疆，才换来国内安宁，而那些蛀虫却只顾一己私利，结党营私，是非不分。大帅，要弟兄怎么做，你尽管吩咐。对，大帅，你尽管吩咐。你们守好边境。前副将，调集黑甲军，随我提前回京述职。是。明珠，有我在，谁也别想伤你半分。太后，红衣大炮制作十分顺利，很快就能交与秦帅。好，参奏哀家。待哀家拿出这红衣大炮时，你们才知道哀家的手段。江明珠，你可真够狠的！唉，本想利用恭敬王妃来挟持皇上，可如今不但恭敬王府没落了，还让皇上对我们起了疑心。不行，江明珠和南宫晴若不继续斗下去，那先帝与本宫多年的谋算岂不是要落空了？不能再等了。皇上不会为了恭敬王妃就要江明珠偿目，可若是为了他的母妃楚贵妃呢？对呀，正好各地在闹饥荒，儿臣这就安排奶娘混入灾民之中，
悄悄进京。说什么？那些亩产千金的粮食，就这样在你眼皮子底下被人活生生的连种子带果实全部弄走了？你是干什么吃的？臣有罪，辜负了皇上的嘱托，请皇上责罚。你哪里是辜负了朕，你是辜负了天下百姓。现在到处都在闹灾荒，百姓们都在等着朝堂上的赈灾粮救命，你们还不去找？追不回来，朕要你们的脑袋！陛下，这是太后娘娘送来的。亩产万斤，万斤！你们还跪着干什么？快起来看看！这亩产万斤，这怎么可能？是啊，老臣活了这把岁数，亩产千斤也是刚刚听说，这亩产万斤简直是闻所未闻啊！是啊，是啊，闻所未闻却是千真万确。闻所未闻却是千真万确。哇，这是皇上，这就是番薯，可明明最高产不过1000斤。皇上，确实是亩产万斤，属下也怕村民虚报，亲自带人挖了2亩地才确认的。当真？太好了，太好了，这下百姓有救了。是啊，好啊。皇上，哀家已经示众了上千亩地，想必现在各地私庄上丰收的消息，皇上与众位爱卿已经看到。除去军中所需，这剩下的应当勉强能度过今年的灾荒。虽然不能让百姓们吃饱，但也不至于饿死人。太好了！这些粮食产量如此高，且1年能4收，若全国推广的话，咱们大齐将来无饥馑矣。母后，朕为天下百姓，为所有将士，多谢母后。臣为天下百姓，所有将士，谢过太后。哀家不过是做了力所能及之事，这天下还是天下人的天下。咱们既然受着百姓供养，自然要让百姓们过上好日子，民心所向，皇上才能真正坐稳那个位置。都起来吧。谢太后。皇帝，有了利器和兵马粮草，你可有一统中原，成为千古一帝的雄心？母后，儿臣早有此志。好，既然如此，这些粮食哀家便交于你，剩下的事就交由你们君臣自去料理吧。母后，这是母后的功绩，儿臣不敢侵占。皇帝，你既然称哀家一声母后，便不算侵占，哪有母亲跟儿子计较那么清楚的？好了，不必多说，义清回宫。儿臣恭送母后。皇上，齐国以后可是没见过世面的样子。陛下，有一女子自称是陛下的奶娘张嬷嬷，在门外求见。什么？你是说有人将楚贵妃之子嫁祸太后？是，奴婢一直暗藏在此，只为等待时机能见到皇上或者太后。可是前几日，
我却看到了皇上以前的奶娘张嬷嬷，当时就是她背叛了贵妃娘娘，所以奴婢猜测，肯定是有人等不及要动手了。先皇真是好算计，竟然为了这样一个女人，误了明珠一生。世人都知晓我与太后的关系，若是由我送你进宫，只怕还没见到人，就已经引起皇上的猜疑。李姐，随我来。是。舅舅，为何提前动手？平太妃已经动手，机不可失啊！太后和皇帝反目在即，我们趁其不意，攻其不备，便可坐收渔翁之利。太好了，舅舅，待我登上帝位，封你为护国太师。是，那就多谢皇上。哼，哼，你这蠢货也配登基？警报！警报！皇帝仇恨值直线飙升，从前所做的努力全部化为泡影。看来张嬷嬷已经入宫了，接下来就该挨家入场了。义清，派人盯紧江肃和南宫城，若有异动，立刻禀报皇上，免得连累整个江家。是。皇上，当年就是江明珠亲手下毒，害死了贵妃娘娘。老奴这些年来忍辱负重，就是为了今日入宫，向皇上说明真相，替贵妃娘娘报仇。真的是太后干的。皇上，老奴不敢有半句假话。当年贵妃娘娘叮嘱老奴，在皇上亲政前，绝不可透露判词，否则江明珠那毒妇心狠手辣，必定会害了皇上。张嬷嬷，你是怎么来到京城的？皇上，老奴求了平太妃，当年贵妃娘娘对她多有仇富，老奴想着您幼年时也曾在她膝下养了几年，老奴想着她必然不会害您。你倒是很相信平太。是。派人盯着奶娘，一举一动与任何人接触都要盯紧了。皇上不信奶娘，事情发生的太过于巧合。那边刚刚百官弹劾之后，张嬷嬷立马就出来指认太后。若是从前也就算了，事情发生了这么多，朕又岂能只听一面之词就给太后定罪？皇上还有一事，属下安插在万寿宫的暗卫，在今日之前从未收到奶娘任何消息。好，平太妃母子竟有这般脑袋。仇恨值怎么停止增长了？看来皇上还是对平太妃那对母子起了疑心。哼，平太妃那个蠢货，真不知道先帝看了她什么了，竟然把我和楚贵妃捆到一起算计。警报！警报！皇帝仇恨值再次飙升。皇帝有发现新的证据。陈大人，你知不知道你自己在说些什么？皇上，这封书信却是先帝亲笔所书。先帝龙欲归天之际，担心太后专权辖制皇上，更怕您被蒙蔽，
所以留下这封书信，言明楚贵妃身亡当日的真相。太后这个毒妇啊，亏得这竟还如此犹豫为难。陛下，若真动了太后，秦王那里该如何交代？那就趁秦王班师回朝之际立即动手。以后的仇，朕不能不报。清雪还没找到吗？没有任何消息，说不定早就死了。顾不得了，机不可失。如今百官弹劾，再加上奶娘指认，还有先帝为我们做的安排，哼，由不得皇帝不行。江明珠，我看你还能得意几日？主子，只可惜江明珠她做梦也想不到，先帝真正喜欢的人是您，而她再美艳再高贵，也动不了先帝的心。无论是江明珠还是楚贵妃，都只不过是先帝为我们母子铺垫的棋子。这两个人还为了争宠斗个你死我活，你说可笑不可笑？主子，江苏河南工程企图谋反，被皇上察觉，已经全部伏法。这两个蠢货，亏得我还指望他们能把水搅浑。将会揭发江苏和景王谋反之事，二位大人有何看法？皇上，这两人所作所为不受太后控制，此举皆与太后无关。更何况江妃揭发有功，不应该株连整个江家。朕身为人子，杀母之仇岂能不报？但太后为社稷百姓所做的一切，又岂能随意抹掉？朕只是就事论事，又岂能往他身上泼污水？就是你说哀家害死的楚贵妃。老奴所言句句属实，请陛下明察。哀家要是不认呢？陈大人手中握有先帝亲笔手写的书信，太后还有何话可说？陈老大人，你藏得够深的呀！太后恕罪，此乃先帝遗命，老臣不敢违背。先皇倒是好算计，也亏得陈导大人你忠心耿耿了。所以如今证据确凿，皇帝是想杀了哀家，为你母妃报仇。皇帝，知道你为什么斗不过哀家呢？因为当哀家想要斩草除根时，都是直接手起刀落，可没半分犹豫。太后，你真当朕不敢杀你吗？大将军请笑道。难怪太后有恃无恐。宣，秦王觐见。微臣秦萧见过皇上，见过太后。大将军免礼。谢皇上。只是朕好像尚未召你回朝。皇上恕罪，因前些日子梁国大举侵袭边境。什么？皇上放心，已经被我军击退了。这都多亏了太后及时送来了粮草，稳定军心，又提前将第一批5连弩赶制出来，及时送到边境，提振了军力和士气。第一批弓弩不是还尚未做出来吗？是啊，的确是还没有赶制出来。
而且国库空虚，这粮草是从何而来呢？粮草便是太后试种的番薯土豆。恳请陛下恕老臣欺君之罪。老大人，你这是何意？老臣辜负了陛下的信任，应先皇吩咐，向陛下隐瞒了真相，让陛下误会了太后。你敢伪造先帝手书？不，老臣不敢，老臣不敢。先帝手书的确是真，只是这信中所言并非真相。你的意思是，朕的母妃并非太后所害？请陛下明察，楚贵妃并非太后所害，而先皇当初最爱重的，也并非当今太后和楚贵妃，而是谁？是平太妃。平太妃到。所以，先帝就是为了这样一个女人，殚精竭虑，布下这样一张大网，故意捧起太后，只为了挟制朕，好令朕与太后鹬蚌相争，平太妃母子最终渔翁得利。哼，真是太可笑了。平太妃，朕之前倒是一直小瞧了你。皇上这话我听不明白。平太妃，你如此嘴硬，不过仗着先帝为你铺路。如今陈大人已经招了，你再如此惺惺作态，可委实令人恶心。皇上，我与那陈大人素不相识，实在是不知道他为何要攀咬我。皇上幼年时也曾在我膝下承欢几年，我是什么样的人，那别人不清楚，难道皇帝也不知道吗？如今听了他人的挑唆，反而来质问我。老臣见过太妃娘娘。陈大人，你果然是投靠了江明珠，可我们母子只想平安度日，你们为什么就是不能放过我们呢？太妃娘娘，此言差矣。若非你们步步紧逼，非要置太后于死地，老臣也不会违逆先帝的遗命，讲出实情。陈大人，你果然是帮着江明珠那个贱人。先皇在世时他就骄奢跋扈，如今先皇去了，皇帝又年轻势弱，现在更是没人能挟制得住他了。太妃娘娘何必挑唆皇帝？太后虽然脾气不好，可她却是个为国为民、心怀坦荡、见识、才干超过世人的奇女子。老臣以前对太后也颇有误解，可是经历过林林种种，如今老臣已经是心服口服，绝不能看着像太后这种对国家有功、对皇帝有注意的奇女子被尔等用后宅的阴私手段所害。皇上，我不过是一介后宫妇人，如何能辩得过这朝堂重臣？如果你们今日执意要污蔑我，我唯有因此以证清白。母妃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儿啊，我教养皇帝多年，如今他听信一个外臣的话，就来污蔑我、质疑我，我百口莫辩。
如今只有一死，一证清白了。皇兄，连太妃娘娘这样和气善良的人都被你逼得自杀，那你就别怪我舅舅起兵造反。我告诉你，你最好赶紧把他们放了，否则我母后哀家便如何？母亲，你起兵谋反，如此重罪，是谁把你给放出来？母后，皇兄息怒，是臣罪该万死。臣不忍臣弟在牢里受苦，所以将他放了出来。母后，你还不清楚吗？周王和太妃娘娘才是真心对待儿臣，不像皇兄，口口声声说是兄弟，却把兄弟打入天牢。你都举兵造反了，还怪人家把你打入天牢？母后息怒，保重凤体。皇兄，怪不得母后对我不像从前那般，原来是你从中作梗。你如此惺惺作态，简直令人恶心。皇上，太后她一向是位高权重，又有大将军辅佐，皇上亲近她，我是理解的。可是皇上也不能因为太后就要误解我呀，也要想着我替你的母妃养了你几年，就算是没有功劳，也是有苦劳的呀。平太妃，若非是你毒杀了楚贵妃，皇帝怎么会轮得到你来教养？你胡说什么？我又没有让皇帝暴打。没有，那是最好。毕竟上一个挟恩图报的恭敬王妃，才刚刚惨死在哀家的刀下。江明珠，你真是丧心病狂！先皇不会原谅你的。谁要他原谅啊？再说了，就算他要原谅哀家，哀家还不愿意原谅他呢。母后，你真是越来越不像话了，连父皇的恩人你都敢上，还当着百官的面扇梁国特使的巴掌，如此凶悍霸道，你简直是丢尽我的脸！上不了台面的畜生，哀家还没嫌弃你呢，你竟敢反倒嫌弃哀家来了。你若真是有刚气，日后就别说是哀家的儿子。你以为谁稀罕你这样泼妇一般的母亲？你看看太妃娘娘，她才有母亲一般的容量。你再看看你，哪比得上人家一点？怪不得路人不喜欢人。南宫城，你好大的胆子！太后杀伐果断，威慑敌方使臣，文武百官哪个不敬佩？你是个什么东西，敢这样和太后说话？哼，很好。你想要平太妃做你母亲是吗？那哀家便成全。来人，是。传哀家懿旨，传告天下，将南宫城过继到平太妃名下，从此跟哀家再无任何瓜葛。晨儿，他不要你，我要你。世人常说虎毒尚且不食子，江明珠，你真是歹毒至极。哀家再如何歹毒，也没有你歹毒。明明是自己害死了楚贵妃，却栽到哀家头上。你胡说！有没有胡说？见见这个人你就知道了。清雪姑姑，你没死。清雪见过皇上，奴婢忍辱负重多年，终于等到这一天，求皇上替贵妃娘娘做主，为她报仇啊！
清雪姑姑，你快告诉朕，当年我的母妃到底是怎么死的？都是他，是他给贵妃娘娘下毒，害死了娘娘！放肆！你胡说！皇上，他定是被江明珠收买，前来栽赃陷害我。就算是全天下的人背叛我母后，清雪姑姑也绝对不会。奴婢多谢皇上看重，可奴婢还有证据。皇上，这是贵妃娘娘亲手写的卷笔信，您一看便知。来人，给我将平太妃母子拿下！是。我看谁敢！皇上，今日你若动我们母子一下，明日郑国就会大兵压境，你信是不信？你竟敢背着朕勾结外国！原来太妃娘娘认识郑国的人，真是失敬。听说郑国繁华，倘若太妃娘娘要是去郑国，奴婢千万一定要带上。可以啊，只要你把你的母后给杀了，我就带你去体验一下郑国最繁华的街道。还愣着干什么？这对母子不是奸细就是叛国，还不快给我拿下！是，我看你们谁敢！明天郑国的大军就会兵临城下。母后，找死！统统给我拿下！是。皇上，太后，末将来迟，让你们受惊了。抬进来。皇上，有了太后所赐的这门大炮，我大齐将无惧任何来犯之敌。母后为天下社稷的付出，儿臣定能永远记在心中。太后千岁，千岁，千岁！